娱乐转圈圈，明星快报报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柔。孙艺宁这个名字这2天可是火遍了网络，当然连孙艺宁自己都表示过，自己的黑料实在是太多，根本经不起扒。但没想到的是，除了王思聪的爆料之外，孙艺宁的前男友小汪也跳出来了。根据小汪的说法，孙艺宁可没有那么的单纯。在这篇近1000字的爆料文章中，小汪重点提了2个部分。首先就是在和自己的恋爱过程中，孙艺宁背着自己去见过王思聪，但是小汪一直被蒙在鼓里，直到王思聪的事情曝光之后，自己才知道。此外，孙艺宁在恋爱期间出轨，这个出轨对象叫做 A， 而且孙艺宁始终与 A 保持暧昧关系。最后，为了女方的事业，小汪一直隐忍着没说出来，但没想到孙艺宁做了这么多出格的事情，让他也是无法忍受了。通过这篇爆料不难看出，如果是真的，说明孙艺宁拒绝王思聪并不是不爱钱，也并没有多清纯多干净，只能说他背后有太复杂的人际关系。如果真的跟了王思聪，会有人把他抱得体无完肤，到时候王思聪真的会锤死他。从之后的操作上看，王思聪绝对是被利用了。孙艺宁的聊天很讲策略，欲擒故纵，那种若即若离的感觉让聪聪欲罢不能。如果不是他们2个的营销手段，我只能说女方太厉害了，一切尽在掌握中。而从前男友小汪的爆料上看，孙艺宁绝对是情场高手，只不过是利用王思聪炒作一把自己罢了。他清楚的知道，搭上王校长的最终结果就是被婉婉甩掉，倒不如留下证据，伪装成自己是受害者、被玩弄者，对小王是欲擒故纵。其实小王这人除了嘴巴臭点，其他方面还是人畜无害的。但也有支持孙艺宁的网友表示，哪一个漂亮女生不是一群人追？这么多人哪一个不得应付？在没有确定的关系之前，谁都不能说自己是唯一，尤其还在网上搞直播，那全国的爱慕者有钱的纷至沓来，即使小范围的胜出者在全国范围来比，也可能什么都不是。其实孙艺宁身上的黑料还不止这些，被他骗的人也不在少数，甚至还有知情人表示称，孙艺宁这个人情绪极度不稳定，也许孙艺宁就是想走这种黑红的路线吧。无论骂谁，无论是去爆料，热度都够，足够赚一波，所以谁对谁错本来对他来说都不重要。大家骂的同时，也自然成了他的垫脚石，成了他的傀儡。要不然这时候为啥直播还开着呢？还大赚几十万，涨粉200多万，怎么看孙艺宁也不亏啊。如今的孙艺宁也是一夜之间成为了超级大网红，虽然他表示自己是一个人在战斗，但这些人后边肯定都有团队，你看他们的文案都写得很好，除了吃瓜群众，他们都是赢家。其实就算是把事情说清楚，这么简单的事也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到的。即便这么多爆料，孙艺宁也不在乎了，什么翻盘不翻盘，什么洗白不洗白，黑与白很明显，明显女人没那么简单，明显小王道行不慎被算计。王思聪这次摔了跟头，不过大家只想看他的笑话了。这篇报告完了，顺手点个赞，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，谢谢。